Dandy was there? Oh, shit. 要不去洗半年，听你还没打就开始在打呵欠，洗半年，洗半年。Oh boy, they're already kind of despairing. What is this? Where's Seb to lift them up? 这边去洗半年吧。啊，感觉我还行啊。我说你去洗半年吧。Oh, I said, but wash your face. 嗯，那就是我想让你去洗半年，能不能去洗半年，我们再来讨论一下。 我感觉我打的没什么问题。我知道，但是我一定要洗脸了。我感觉我也不是很困。Oh my god！ 就是你洗半脸，我心里安心一点，感觉。Oh my god！ 刚开的时候你就在打呵欠了，就我就感觉心里很不安，知道吗？Jesus。